给我点赞，不要指挥我，先给我点点赞。你怎么知道小？谢谢。你难道是工作人员？好吧，但是我要睡觉了。哈喽，再见各位。对啊，我。呀，我已经23岁了。现在还能吗？现在？那你快给我点多了，怎么那个人数就往上涨了？原来才10几个人，真是走骂呢。其实我哭过一次，我现在能给你们表演一个秒哭。因为心情不好。播的，但是我不播，我为什么不直播？
发视频而已，直播它不是我的范内，所以有时候我就会不的一直在吹，一直在吹。谢谢点赞。可是我不会呀，没有人教我。然后还就只有1000，哭什么？我哭，我爱哭，我喜欢哭。好的。小仙女月了还小仙女呢，仙个毛啊！真的，可是我要吃饭啊。称呼点赞了，点到了2400。还有这种东西的吗？谢谢关注。
我的天呐，真的好舍不得啊！也不是说不能吧，只是有的。非结痂滤泡泡。什么啊！我哭是因为我的线，不是因为网络呀。一想到我自己那么辛辛苦苦的，我在那个早餐店上，我在早餐店做那个兼职嘛，我受不了了，好生气。恨自己是个牛马。谢谢宝宝送的笔芯兔兔。死鸟算鸟，不剪头发好看一点。我看不出来有什么区别。等我什么时候？在别的地方有，这里没。可以看我的合作。那里已经播不了了，永久强制性休息了。
是我以前的视频。啊！我一哭就涨，直播间就有看。谢谢你送的你。那就哭了，因为主播发现流量密码了。是谁呢？我不是。那我跟以前有什么变化吗？没有，有什么区别吗？韩历是。好吧。说是一个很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写。
毛病。小孩的千万不要去读那个学校。那个，这我的号就没了，我都不敢说。谢谢送了灯。不止，我发现不幸运的发生在了我的身上。他提到我的初中之后，因为我的初中很不好，非常的不好，非常的讨厌。小学到初中都是在那个学校读的，你要吗？没有，什么记忆都没有。我只是没有想到会有人会刷到我灯牌。哎，之前我跟他聊的可好了，到后面有也不也。月月，你有在看我说话吗？我以前，口罩时期的时候经常哭，然后心情就不好。
现在好了，但是你就是不去想那么多就好了。点赞到1万我就传。是另外一个月月，那时候我给他去，我还记得可清楚了。我不喜欢吃螺蛳粉，我比较喜欢吃老友粉。那时候那个月月可搞笑了，他说他爸，然后他是，他家里面有好几栋楼，笑死我了。你不是宝宝吗？你为什么要当月月？链接有啊，叫我名字。那我还是变。我有的可多了，非常多。我不会挂。方言，我只会一句，就是别的我都不会。对啊，我是不告诉你。不能说，说了在这边干服务员。什么缘木而去？高州是哪里？我连高州是哪？哎，我要早点睡觉，起床上班，给老板带牛奶，让老板提新车。怎么不？
有叫冬天的名称。我係廣東人啦。不是啊，这种名字的曼彻斯特。我看一下，我没有啊，难道我的视频会被？我勒个豆，那哪里像我啊？哪里像啊？谁在胡说八道？告诉我哪里像了？哪里像了？我的天哪！他粉丝比我多，没得说。而且他是服。我也换一个特效看看，看看到底。那个特效叫什么？我搜一下那个特效。哎呀，找不到了，找不到就。爱听的话，是这里吗？这里像。嘎嘎意思啦。它好像和我一样都是自然卷。哎呀，超时了，我要下了，再见。找一下那个特效。天啊！
有，拜拜。